亲爱的大家，我现在在小垦丁度假村，那这边是办理入住的柜台呢，那现在要配合防疫的措施，所以到了之后呢，在门口请大家一定要配合量额温，然后除了额温以外，他们会做登记，然后姓名也请登记，每一个房客都要做登记，非常确实的登记在这边。那他们家呢是停车场在外面，停在外面之后呢，会有这个接驳车会接进来。那接不来，他先把你放在入住大厅，好，人跟行李都先下车。嗨，遇到自己人了，对不对？这里好不好玩？来，你说说看，你昨天就来，对不对？对，好玩，对不对？赞嘛。所以要住几天？啊，够这样过瘾吗？过。啊，两天够吗？啊，一天会怎么样？一天会不会生气？玩不到怎样？是不是？一天会不会生气？会难过，对不对？会舍不得走吗？对对嘛，你看嘛，小孩子就是这样。还好他们住三天两夜，你试货，你算是试货的，没错，你试货。好，他们住三天两夜，所以他们昨天就到了，他们昨天晚上就到这边了。早上很丰富。早上干嘛？早餐很丰富。早上怎么样？说说看。早餐。嘿。然后那个嘿在里面。早餐。早餐在里面。小孩子很天真。然后里面很多那个食物。很多食物。爆浆的。哎，你觉得早餐怎么样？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哎、啊，你最喜欢吃什么？嗯，西瓜吧。西瓜啊，你说爆浆什么地瓜？爆浆的地瓜球。小孩真的很天真，他说爆浆地瓜球很好吃，爆浆的要爆掉爆浆、嗯。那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进来在停车场，从停车场坐进来的接驳车，他们会一直这样子，只要你有需要，然后 call 他们，在园区也是这样接驳的哦。好、哦，小孩子跑出来有没有看到自己游荡啊？请问你为什么在这边游荡呢？只有你一个人吗？你们住哪边？你看小孩子在这个园区自己奔跑，自己跑来跑去，因为很大、欸、哦，他自己跑出来了，就在这边野放的小孩，因为在都市里面根本没有这样的大空间让小孩自由去跑来跑去。你刚刚玩了什么？有踢球吗？我们带了飞盘过来呢。我有飞盘啊。你有飞盘啊？你有带球吗？你也玩了对不对 ？OK， 待会一起玩吧。来这边，你看小孩子自己跑出来了，爸妈不见了，他们就这样子在草地上奔跑了。好。重点就是一到这边之后，请配合防疫的工作。再一次提醒大家，一定要确实登记你的姓名，然后他们登记温度，好，温度每个人哦，每个人都要登记起来哦。那要喷哦，还要量配合量额温，这个非常重要，请大家配合一下，不要怕麻烦，要登记确实哦。你看他们真的都有登记起来，姓名、温度，哈、哦，都有登记起来哦，哈、哦。再来呢，进去里面还有一道关卡。来，跟我一起进来里面吧。进来里面办理手续的时候，请大家配合填写一个调查表，这个很重要哦，哈，请大家配合一下。我也填写了，请大家配合一个小动作哎，但是很重要的，请大家配合登记这一张，来，健康声明调查表，请配合这一张，请阅读过，然后请配合要填写，要勾勾勾，请填写这一张。哦、健康声明的调查表还没完，请大家填写资料、哦、防范冠状病毒的客户资料登记表，姓名、电话、身份证字号、地址全部都要配合登记，也请不要怕麻烦、哦、保护你我，大家一起来哦，一起来哦，小小动作、哦、保护大家，请配合这些资料的填写，花不到两分钟，但是可以保护大家，做多尽一份心力来保护大家啦。再来呢，我们这次的方案呢，给了四张早餐券，一二三四，哦，飞了一张，我的早餐飞了，美味的早餐，哇、哦，四张早餐券在这边。他们早餐的时间呢，是从早上的6:30一直到10:00，没有分场次，6:30到10:00。再来呢，就是拿到这个小木屋的钥匙，就在这边啦。每个人一栋啦，独立的空调，现在最厉害就是这样子。你们听到这一句话应该就比较开心一点，独立的空调。然后呢，而且每一栋跟每一栋还分开的呢。哈，那如果你要跟朋友呢在一起的话，你就用同一个名字办理登记订房，不然可能会18,000里远了。哈，你可能要走一段路去找你朋友了。如果要在一起的话，请记得用同一个名字来订房，同一个名字来订房，不然会分很远遥远的距离哦。哦，本来每一栋就已经有距离了，但是如果你没跟朋友在一起的话，是更遥远的距离了。OK， 那这个是跟大家确定一下，声明书请大家填写。再来呢，这个是房客资料，请大家登记确实，都是因为防疫，都是为了确定防疫，他们做得很确实的哦。OK， 那很多人问到啊，
到底现在是怎么样，就是这样，我也清楚地告诉你们了，他们业者真的已经配合政府该做的都做了、哦、那就是请大家尽量放轻松来这边度假了。这边你们看得到咯、哦、一栋一栋分开都是草地，然后没什么人，原因是大家散开了，因为里面太大了，散开的、哦、散开，各自散开。 OK， 好，那现在跟着我们上车去看一下我们小木屋在哪里啊。我的钥匙没有拿哦，我的钥匙没有拿。好、啊，我，你是走过来的吗？啊、所以我走路去吗？对啊。好、哦、啊，他们行李上车吗？你建议我跟你走路，你要带我走吗？啊，可以啊。你可以带我吗？住在我们隔壁啊。我住你隔壁是不是？啊、你说哦 ，OK， 那时候我跟你走吗？对、啊。你可以带路。可以。好吧，我们现在有小帅哥带路，他确定要带我走，那我当然也是有两只腿啦，我也没有残废，走了啦 ，OK 啦，我也 OK 啦，看风景，阿姨也 OK， 阿姨的腿很厉害的啦，跟你走我当然没问题喽。好，我们现在有小帅哥来带我们去我的房间在哪边，那行李那些的话等一下我们会上车会帮我们送过去。那现在呢有朋友，就这是团友小孩，就是团友的小孩常常出来，我们都认识很熟了啦，他现在说带我去我的房间，我们用走的一起过去看房间吧。啊，其他们他们三个嘞，又跑去 B2 了，他们跑去看那个 B2 的设施，动不掉又跑走了，东西要钱的对不 对, 對、啊、还是不用钱的，这跑比较舒服吧。哇塞，你也太舒适了，穿个拖鞋在里面跑，有没有赞？有啊。你喜欢这里吗？有啊。小孩就喜欢穿个拖鞋在里面，把这边当成整个草地都是自己家的啦，这都我们家的花园啦，是不是这概念？你家的花园好大哦、喔、欸，豆腐他的外号叫豆腐，那群叫豆腐，他们家的花园好大的花园，我现在要参观你家的花园了，是不是？他现在带我走路去我的别墅区，他跟我说走路就会到了。我来看一看，我的是2103二一零三哦，啊，你是零二，我是零三，对，因为我有交代你跟我要在一起，对不对？我交代好了啊，你们要一起玩的啊。2103，2103，豆腐，给你开门，帮我开门来，我们都很熟了，豆腐去开门。2103，哇塞，我的果然是走路走得到呢，很近呢。大厅在那边，好、哦，大厅在那边，吃饭还有休闲都是在这边。那有比较远的，就真的，它其实后面超远超远，每一栋离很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我们看一下每一栋的距离，独立的空调，而且每一栋的距离，我们家跟他们家，你们是2102吗？嘉玲，嘉玲，我来了，把团友叫出来，他们是2102，2102，我们是2103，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屋顶比较高，原因是说我们应该是，我也不知道我是不是楼中楼的，是不是楼中楼？楼中楼的话呢，就会屋顶比较高一点的。那有的是，如果是平面的，就是一层的话，屋顶就会比较矮的。好、哦，那我现在他听说他们家是楼中楼，我家应该也是在他们家隔壁，住两天的就会升等楼中楼。那看来我也被升等楼中楼咯。你看一下，如果没有二楼的话，平面的就是一层楼的。那现在跟我一看一下，我家今天是2103小木屋。你看每一栋的距离，它每一栋都已经有距离，大概至少我觉得已经快要300公分了。哦，300公分的距离，3公尺的距离了。每一栋有3公尺的距离，都是一栋一栋的独立空调的，栋与栋之间也都放大距离了。OK， 好，这个是现在比较喜欢的度假方式啦。大家都喜欢独立空调啦，然后大自然啦、啊，有草地的啊，是目前最受欢迎。你看到一整片的草地，他们园区超大的，里面还可以喂羊、喂鱼、钓鱼哦，很大。你们现在看是少部分而已哦。哦，木屋都散开来好几区，耶、yeah, ！我们来看一下我家啦。好，我们家有个小客厅在这边，楼中楼的，楼中楼的哦。我家跟你家长一样吗？你觉得？我们的楼梯在那边，然后我们东西在这边。但是大小有长一样吗？一样、啊，都一样，只是对称的意思吗？对。你懂什么叫对称吗？懂啊。对称就是左边跟右边颠倒的意思。啊、你觉得是长这样吗？啊 OK 啦，谢谢你。好，我们有个小客厅。好、哦，这个是升等，住两晚的人就会升等为，啊，你开冷气，独立空调对不对？自己的一台冷气自己开对不对？哦，冷气这样开 ，OK， 谢谢你帮我开咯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自己的冷气自己开，就这样，谢谢你帮我开，谢谢。然后这边呢，好，你开啊，开啊，我家就是你家。好啊，里面也是用那只哦，好，里面也有就对了，好，谢谢你哦。然后这个我们可以看得到，这是有个小客厅，升等楼中楼住3天2夜，升等楼中楼，这次的方案太扯了。这样子一整栋1999一晚，
太夸张了，1999一晚哦。而且呢，到底是什么样子呢？升等楼、中楼其实是有三间，应该说三大床，最多可以睡到六个人哈。我们看一下是客厅的部分，客厅在这边，然后往下是不是还有个房间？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下个房间在这边。这边呢，帮我开电灯。好。豆腐，帮我开电灯，谢谢你哦。厕所好，帮我开电灯，谢谢你，帮我开电灯，谢谢你。好，这边可以看到下面的话呢，走下来的话就是一房，这是一个房间。哎，所以呢，三代同堂的话非常适合。例如这是孝亲房，我们把这个下面一楼的地方呢当成是孝亲房，很赞吧？老人家呢不要爬高爬低的，不要爬高爬上，就是住在一楼这边的话呢，孝亲房，而且这个是有门的，就是独立的一间房间哦，所以很适合拿来孝亲。楼下是一个房间，然后是一个双人床，楼上呢还有两大床哦。哇塞，所以如果是生两个的话呢，你看是不是他们还有独立自己的，每个人睡的一大床哦。那现在呢，这个楼下可以拿来当孝亲房了。现在看到是在小垦丁，满洲的小垦丁度假村哦。度假村的特色呢就是地大哦，全部是草地，然后独立的小木屋咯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洗手间是采用淋浴的方式的洗手间。你们现在看到的是呢全家福升等的，全家福的三等于三大床的别墅，住两天就直接升等给你咯，住两天直接升等哦。好，那往上的话呢，另外还有两大床，这边看到是客厅，独立的客厅，然后有电视，然后这里面哦，房间里面的话就没有另外一台电视了。我们不晓得楼上还有没有，我们去看楼上咯。因为我很多年前来的时候呢，我住的不是楼中楼，我们家小朋友还小的时候，我们来住的是两大床的，就是标准的两大床房型的。好，现在看到的是，然后这边呢可以看到帮你准备的水，他们家是用大瓶水的，然后还有冰箱，这边都有冰箱哦。我们冰箱是大的。你们冰箱大的？对啊。啊，我的是小的。不知道为什么。是哦、啊。偏心，我都小台，你都大台的哦。怎么这么好？你有大台冰箱，我都小台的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还有大罐的水，小垦丁的提供大罐的水，还有乌龙茶、香片这样子。这边呢，客厅很适合，所以大家来这边晚上的时候聚一下，好吃吃喝喝，然后冬粉鸭就拿出来。今天我有带冬粉鸭来。冬粉鸭？就是那个鸭肉啊，我去恒春买的，要给你吃的啊。哦，我们昨天晚上去吃。你昨天有吃吗？乡村吗？有啊。乡村？乡是乡村冬粉鸭吗？不是啊，我是另一个。火计？火计吗？啊？火计吗？不是。那到底是什么啦？我不知道。啊，不管啦，反正我买了，今天晚上一起吃啊。我买了很多啦，阿姨买超多的。好，我买超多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楼上的，我偷个。还有电风扇哦。还有电风扇哦，哇，这么好哦。还有大台冷气，还有电风扇，还有大床吗？是6人房哦。6人房的，对不对？嗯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往上上楼咯。小朋友最喜欢就是这个阁楼的感觉。这边还有个大张桌子，谢谢你哦，谢谢你。然后楼上的话就没有特别的电视，只有楼下有一台电视。楼上的话就是两大床的设计。电灯没打开，电灯帮我打开，电灯、啊、帮我开，谢谢你哦，谢谢你，麻烦你啦，我的小帮手。今天我的小帮手好好哦。嗨，我们那两个给我跑掉去玩了。我们今天换豆腐当小帮手咯。这边呢可以看到是两大床咯，可以睡4个人。那楼下呢可以当孝亲房，多好啊。或者是楼上给小朋友睡，爸妈睡楼下也 OK 哦。所以我们现在在楼中楼的别墅是可以站直的，这高度绝对没问题。好，高度大概可以站到200公分都 OK， 高度是 OK 的，不会说有压迫感，不会要爬进来，不会是狗爬式的爬法，不需要，可以站直的进来哦。这边还有一间，楼上两大床啊，在哪里？哪里？这个、你说什么？高外套。哦，你说还有那个衣架，谢谢你哦，谢谢你跟我们分享喽。然后这边还有上面，如果怕不够冷的话，冷气不够冷的话，还有电风扇。
啊，当然来这边的话呢，如果 OK 的话，我是觉得天南风就 OK 了。天南的阿姨喜欢天南风，除非我们家那个胖子，他比较喜欢冷气。对啊，然后他都有对外窗的窗户，采光也都可以进来，可以看我们隔壁栋，隔壁就你们家啦。对啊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都是把窗帘拉起来。对，隔壁是你们家。对。啊，你们昨天怎么睡啊？我睡一个床啊。哎，你睡一个床。我们爸妈睡楼下。你爸妈睡楼下？哦，就是我说那种组合嘛，爸妈睡楼下，然后你跟你妹各睡一个床，过瘾吧？有没有？你觉得这感觉怎么样？然后我妈在床上吃东西。哦，真的过瘾哎！啊，你这样自己睡个床，你觉得感觉赞吧？赞啊！赞哦，难怪听说昨天你们进来在欢呼了，对不对？嗯、那你爸昨天晚上喝酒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我就知道，怕酒喝不够，我今天帮他补货了。我又带半打来给他了。哦，我是不是很内行的？我知道他昨天有喝酒，我怕他喝不够。好，这边我们看一下，往下看就是客厅的感觉咯。哇，啊，私家嘞。打什么电动啦？把电动收起来啦！手机在玩。这里是要来跑草地的，不可以打电动。阿姨规定不可以打电动。没有，我已经打两小时。来这边是来打球的，来玩飞盘的，来呼吸新鲜空气的，不要打电动，把电动全部给我收起来。好，这边看一下，下面的话呢，就可以看整个客厅的感觉喽。这边有个大的，哎，这个电灯很漂亮的电灯哦。所以厕所楼中楼的话呢，厕所一样只有一个厕所，一样是只有一个厕所哦。缺点就是有一个厕，只有一个厕所。缺点只有一个厕所，对不对？对，很可惜，对不对？楼上还有一个厕。如果楼上一个厕所就更美了，对不对？你就给他欢呼拍拍手了。这里住一个月要不要住？给你住一个月好不好？可以啊。住一个月要不要？一年都还不够哎。一年不够。太贪心了，他说一年不够，这小孩子超爆笑的。我跟他说送一个月，他不要，说要住一年了。你住一年哦，你确定？可以啊。算不知道你没想要读书哈，不想读书哈，是不是啊？被我看穿你的伎俩了。住在这边呢，鸟都不想生蛋的地方呢，就不用读书了。我算不知道，小孩子很贼的，很好笑。这里呢，虽然鸟不想生蛋呢，可是也就是因为这样哦，所以它保有最天然的哦，最原始的风貌给大家咯，也是现在大家最需要的，就是大自然，带小孩接触大自然，在大自然奔跑，在大自然娱乐，把电脑手机给我收起来，给我收起来，谁给我违规我就念人哦，不可以违规哦。下面还有放免洗的拖鞋在这边，还有提供免洗拖鞋，还有电视哦，都有 哦。但是我觉得最好的方法就是来这边户外深深的呼吸，深呼吸看一下，哦，深呼吸是最好的啦。其实在这边我觉得就是这种价钱呢，真的帐篷就可以收起来了。哦，这种价钱我相信就不用搭得很辛苦的帐篷，然后来这边呢一栋一栋的，然后一样是有户外的感觉，是不是结合饭店再加上露营综合版，但是就可以省钱的玩法咯。也不用那个营地，因为一般来讲营地的话，我知道行情，假日的行情你最少也都是要1000块的营地起跳。那营地起跳呢，你还要跟别人共用厕所，还要去公共的淋浴空间，什么都是公共区域，也没有自己独立的区域这样子。那这边呢是有温暖的床，独立的空间，独立的空调，全部是自己家里自己用的这样子，很大吧。你后面都还没跑去对不对？后面还很大呢。哇，还有人门口有荡秋千的，我看前面有一户有荡秋千的。早上这边没下雨，我来这边踢足球。你们这边踢足球早上哦？对。赞呐，这样都做就对了。有点一阵毛毛雨啊。你这种行为这样是对的，就是来这边踢足球，没错，是不是？嗯、你觉得在那边哇，饭店穿拖鞋奔跑那种感觉，你觉得不错吧？舒服轻松，是不是？对。你觉得这次阿姨做的怎么样？可以。我这个 case 如何？你觉得呢？可以。可以吗？可以。你可以接受我这个案子吗？啊，我觉得我找的案子你觉得漂亮吗？可以，可以哦，谢谢你投我一票，谢谢你。你看是不是小孩子就爱这样子奔跑的环境哦，在这里咯，可以玩玩他的那个什么飞盘呐，还有踢踢他的球啊，全部在这边，然后我们也可以喘一口气哦。小孩子就在这边，我等下去抓人了，跑去哪里了？去钓娃娃吗？没有，没有。他发现有钓娃娃，是不是楼下？是不是？嗯，发现钓，嗯。可能是哦，可能是哦，
好啊，现在就是大家看到在小垦丁度假村一栋一栋一栋的木屋区。那等一下我再跟他们借一下那个钥匙，跟大家介绍基本款。如果没有挑高的话，是什么样的小木屋呢？等一下我跟他们借个钥匙来拍一下基本款给大家知道咯。基本款其实就很不错了，你就把它想成是两大床，平面的两大床一样，就是很舒服，该有的也都有，也都是一栋一栋这样独立式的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再跟大家介绍下一间，下一间四人房的平面的是温馨别墅咯。我们就待会见咯，待会见，拜拜咯，拜拜。